我叫三生，是一顆顽石。万年来，我被流水冲刷，被人類踐踏，也曾被當作寶物珍藏。我努力修行，只願化形成人，拜入宗門。不想心願達成之日，卻是噩夢的開始。三生，你弑師滅宗，妄造殺孽，大可知錯。我誠心入道，卻遭眾叛親離。我沒錯，錯的是他們。頑劣不堪！今日吾以天道之名，在汝身刻下萬字因果。一字一音，皆為天法。焚心神，燃葬土，直至你靈光散盡，告途永絕。千年來，我尋醫問果，只為消除刻在我身上的因果字。封官吧。不能封！我听得到，我没死，我还活着，救我，救我呀！谁能听到我的声音？救救我！轮到你了。二嫂，既然爸要下葬了，可以让律师公布遗嘱了吧？三弟啊，你也別怪二嫂說你，你可真是閻王辦事小鬼着急啊！這頭七都沒過呢，就想着分家產，怎麼？你是怕老爺子在底下等着急了，還是你自己趕着投胎缺票子呢？不是，我是為了讓爸這後事能辦得明白。大哥大嫂去得早，就剩下慕言這麼一個可憐的孩子。我二哥常年住在國外，那我不得替他提前考慮嗎？是吧？慕言從小身體就不好，左右是繼承不了宋家家業的。你呢，香火又不繼，以後還得靠我們二房。我媽說的對，三叔您放心，都說一個侄子半個兒，您生不出，我給您養老送終。哎，好你個宋母昭啊！別吵了，爺爺才剛死，你們是想讓他死不瞑目嗎？我是個小輩，做不了主，但大家都是一家人。既然爺爺立了遺囑，等喪事結束，律師自然會公布。先生，有人要來吊唁。誰？是一個年輕姑娘，她說自己叫三生。三生？沒聽說過。哎，難道是哪個上門打秋風的窮親戚？哼。靈堂何在？我要見宋家家主。靈堂何在？我要見宋家家主。沒有主人允許，誰讓你進來的？張伯，快，把他趕出去。是。宋家与我有恩，我是來報恩的，讓我見宋家家主。來者是客，只是我爺爺剛剛封官，無法瞻仰遺容，可否等明日再行吊唁？他命數未盡，現在開棺還可以救。你說我爺爺還沒有死？你哪來的瘋子呀？啊！我親自給我爹封的官，他可是死得透透的，怎麼救？去地府救嗎？什麼報恩？弄半天是個搞詐騙的神棍。三生小姐，逝者入土為安，還請慎言。身不在死極，何來入土為安？誰來救救我？我好難受，我還沒死。哼，騙子裝不下去了，溜的倒是挺快。
我怎么看他走的方向不是大门，而是灵堂。哎呦，不好，快拦住他！我宋博渊桀骜一生，不想却落得一个被活埋的下场，养的一群废物儿孙，便是死後也无颜見列祖列宗啊！放心，碰見我，你命不該絕。固靈陣。你要幹嘛？这棺椁可是頂級的祭祀楠木做的，弄壞了，賣了你都賠不起。一個小丫頭片子也敢來我宋家鬧事，你到底什麼人？北斗助死，南斗助生，陰陽逆亂，棺木為烽。開！幾百斤的棺木，以為他是誰呀？隨隨便便一推就能開。他真的開棺了！妖女，你不要碰我爸！不是大妹子，你說開棺就開棺哈，你悠着點，別給我爸晃散架了呀！哈哈。這不是真的！爺爺他詐屍了！啊，那是……好了。逆子，還不快扶我出去！來啊！爺慢點，來。來，我讓你們封棺，我就說了我還沒死，你們是聾了嗎？爸呀，你這不是說夢話嗎？這誰聽得着啊？再說這醫生都說了，說您沒氣兒了，心跳也停了，按正常流程可不得封棺嗎？正常流程，我呸！你這可知道，考試作弊，一輩子吊兒郎當。你什麼時候走過一次流程啊？現在給你老爹蓋棺材板，你都進去上了。你聽我說，您晾了7天了啊！你這不得落灰呀！啊！我是為了孝順您，你想一件衣服都有防塵的，我總不能把您擱在這兒不蓋蓋啊！你個大孝子，我查你個蓋流蓋！我錯了，我爸，我錯了，您別打，您消消氣。是您救了我。哎，爸！心意我領了，但在我這裡沒有跪的規矩。我救你，是為了讓你能安安穩穩的站着。好，我站着。你7日未進食已是極限，我來此地只為了卻因果。老人家可先行休息，有什麼話明日再說。好，我都聽您的。您一定累了吧？我讓人安排您去休息。張伯呢？張伯，來了，過來。你見鬼了！那腦袋搖得像撥浪鼓似的。明天都要下葬了，今天突然又能使喚我了。資本家比鬼還可怕，過來！來呀！快！哇，真……請。爸，這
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是谁呀？您知道吗？对了，爸，你刚才怎么就仰卧起坐又死而复生的？我打死你！我三叔干的，不是有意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就是他。怎么了？没事。什么？他要住进我们家？哦，你这是大不敬。对，三生师傅是我宋家一位故交，还是我的救命恩人。如今他有事要办，我让他暂住在我们家，你们务必好好招待。不知道这位小师傅来此所为何事啊？也许有我们能帮忙的地方。所谓何事？还不是为了救你们几个倒霉蛋。字还在，因果未了。曾经有大师替我宋家批命，说家族会在我这一代气运耗尽，终至财帛尽散，家破人亡。想要改命，唯一的转机便是一个叫三生的女子。若她能够出现，宋家还可以救。宋家先祖曾与我有恩。抽筋剥骨，怕是活不了了。一块顽石也妄想修道，活该成了宗门的养料。走，走。教化。若没有他，我的仇人们便要多活几年，我便得多受几年抓心挠肝、五内俱焚的苦楚。如今他的后人有难，我自会護着你們。太好了，我們宋家有救了。有人在你身上下了禁制，讓你成龜息假死之態，還在棺椁上做了手腳。看來宋家的劫難並非天定，而是人為。接下來我會留在宋家一段日子。若有需要，我定會告知。三生師傅是吧？你昨天那招看起來好厲害，能教教我嗎？別鬧，別鬧！我會讓張伯安排他住進靜園。你們沒事都少叨擾他。靜園，宋家人才能進的地方，就這麼讓他住了？什麼故人？就一神棍，瞎貓碰上死耗子，還真當大師供起來。等我找機會嚇他一下。大師是吧？我讓你今天就現原形。特意做了1個小時的指甲，看我不嚇死你！奇怪，這人睡眠質量怎麼這麼好啊？怎麼沒反應？
你別走啊！我怕。求求你，好好把他带走！求求把他带走！他在动，他总是在动。原来是怀了个长生牌。三婶儿，他半夜上山挖土干什么呀？传说在夜里游蕩的孤魂，居无定所，心中最是苦闷。若有人愿意在夜晚用糖果和他们交换，带走一捧黄土，便能让他们帮一个忙。他是想……你的东西我收下了，我来帮你带走它。三婶儿，三婶儿，来，快起来啊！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哎呦！你掐死我了！滚！原来你在这里。三婶，你醒了？你这个怪物！哎呦，别！三婶儿，你这搞什么呢？你大半夜叫一个不干净的东西给你打胎，胎没落，你差点给我打没了。哦，你多管闲事了。他可是你的孩子，你就这么想置他于死地？孩子？你见过生不出来的孩子吗？三婶儿，这家丑咱就别外扬了啊！告诉我，也许我能帮你。就凭你，我可没有老爷子那么好糊弄。你都走投无路，要求助鬼神了，讓我試試又何妨？說吧，你這長生胎懷多久了？2年，整整2年了。剛懷上他的時候，我滿懷期待。10月懷胎，卻一直沒有胎動的跡象。無奈之下，我們選擇了剖腹產。當我醒來，他還是在我的肚子裡不肯出來。他就是個怪物，不僅做不了手術，就連超生都招不出來。就因為他，我只能躲在家裡，出不了門，也見不了人。所以你求助無門，希望借助筆的力量，置他於死地。三婶兒，這就是病急亂投醫。我看你又能吃又能喝，力氣比牛還大。要我說你就再等等，萬一懷的是哪吒，那出生正好趕上第3步。你這胎不能打。誰說不能打？來，坐。女兒，這位是錢大師，功力深厚，他有辦法幫你落胎。他真的能幫我嗎？一個說不能打，一個非要打，2個騙子裝一塊兒了，有好戲看嘍。
胎有陰陽，你懷的是陰胎，為邪物附體，它生根不在包公，尋常法子根本打不掉，時間久了便會化作血煞，反噬母體。哎，小姑娘，你笑什麼？我哪裡說錯了嗎？钱大师是吧？胎確實分陰陽，但有一點你說錯了，他這肚子裡的東西並非孕產所致，而是從母體中帶出來的先天之物。不可能，若為先天之物，怎會在20年後方才顯現？錢大師，別聽他瞎說，當務之急是趕緊幫我女兒落胎。我去，时时必超，这科学的尽头是玄学。我讓你動他了嗎？祖師爺的符，師父說福在人在。画符之人元氣充沛，是個修道的好苗子，怎麼會收下你這半吊子徒孫？是我有眼不識泰山，小有道行遠在我之上，此事錢某不在插手。錢大師，你可不能不管我女兒啊！不行，我怕。我看過林早早的命盤，她從出生開始便血光之災不斷。沒錯，我從小就特別倒霉，吃東西過敏窒息，走路被廣告牌砸，出門開車剎車失靈撞到了安全島，諸如此類事，每年都要發生好幾次。這不就是掃把星轉世嗎？所以他命該如此嗎？他自己天生衰運，這就是他的命。他的命不都是你害的嗎？這些血光之災一樁樁一件件，都是你謀殺他的證據。胡說八道什麼？我是他媽，我怎麼會害他？不見棺材不落淚，那便讓我看看你心裡真正的想法。你根本不是我女兒，我女兒早就死了，她就是被你害死的。我今天就要殺了你，替她報仇！怎么会这樣？夠了，這場鬧劇該結束了。我來告訴你為什麼。30年前，有一個窮困潦倒、一無所有的女人，無意中得到了一個許願瓶。她發現只要將願望寫在紙條上，放進許願瓶內，不久後便能願望成真。在發現這個祕密後，她開始瘋狂地對許願瓶許願，小到金銀首飾、衣服包包，大到學歷、工作、容貌、身材。真有啊，這麼神奇。她帶着瓶子從小破屋搬到大公寓，從大公寓到大別墅。直到有一天，她許願想要嫁給自己暗戀的有錢人，可是這一次，許願瓶卻不再沉默，
他向女人提出了一個交換條件，心願達成後，女人需要履行約定，成為他的母親，助他化形成人。你說的那個女人，不會就是……是我。哦，一個死物而已，也配做人？簡直是痴心妄想。所以你騙了他？对，我打碎了瓶子，只是沒想到我根本甩不掉他。那時候我已經懷孕3個月，醫生卻突然跟我說我懷的是雙胞胎。明明之前都是一個，怎麼會突然變成2個？這個陰魂不散的鬼東西！雙胞胎，我不是獨生子嗎？為什麼只生下1個？因為你把他給吃了，是你害死了我的孩子。林伯母先別激動，我剛才問過林家了，林伯母之前確實懷的是雙胞胎，但後來因為患上了雙胞胎消失綜合徵啊，一個胞胎把另一個胞胎吞噬了，所以就只生下了1個女兒。這根本就不是病，就是他吃了我的孩子。所以你從孕期到他出生，就一直在想辦法弄死他。是又怎麼樣？他根本就不是人，憑什麼用我女兒的身份活着？我是人，我不是怪物，我不是怪物。你当然不是怪物，真正的怪物是他。別在我面前裝作一副慈母的樣子，讓我惡心。你利用許願瓶獲得資源，獲得美貌，獲得一切，但有一天你發現這個死物原來有思想，還需要回報，你突然害怕了，害怕他會戳穿你，會要求你，甚至收回給予你的一切。不是這樣的，他的存在就是你醜陋的證明，所以你背信棄義，不遺餘力的想要殺了他。只是這個孩子實在太幸運，幾次生死存亡都躲了過去，於是你開始偷偷給他下毒。下毒？我是下了慢性毒藥，可是他根本沒事。不僅沒事，他還順利嫁給了宋敬明，更是在婚後不久便懷了孕。我女兒活不下來，他一個怪物卻想獲得幸福，憑什麼？辛苦你了，阿珍。喂，石头，我是能帶來好運的神奇，人類給我取名為珍，意思是這世上最寶貴的東西，只要和我在一起，就會擁有無窮盡的好運。石頭，那些老家伙說我愚鈍，依靠人類的信仰存活，早晚有一天會玩完。可是人真的好有意思，我喜歡他們。你也這麼覺得對不對？有我的好運加持，你很快就能化形。我幫你想好名字，叫三生怎麼樣？不論是前世、今生還是來世，我們都是最好的朋友。一個普通的神奇，在萬年的時間長河中，早已被人類忘卻，逐漸失去神力，試圖用最後的力量換取一個新生為人的機會，卻被他最喜歡的人類背刺了。你們都該死！你們都該死！三生，不要！罢了，林早早，你之所以遭受這麼多磨難，
卻能分毫不傷，都是因為有他在保護你。他並沒有吞噬你，反而為了保護你，耗散了本就不多的靈力，最後不得不在你體內沉睡，隨你一同降生。所以林居士的親生孩子就是林小姐，她一直都好好活着。不，她不是我女儿，我女儿早死了。至于你这长生胎，並非真正的嬰兒，你常年慢性中毒，阿珍靈力微薄，已是油盡燈枯，這才在你體內呈現了懷孕的假象。所以，是她一直在保護我嗎？我說她根本不是我女兒，你們聽不見吗？听到了，听到了。油盡燈枯，你的意思是她快要死了嗎？我會帶她走，之後你的孕度也會變回正常。如果我願意當她的母親，把她生下來，她是不是就不用死了？你要助她化形。我無權替她決定。都是我的錯，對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要傷害你的。謝謝你一直保護我，以後換我來保護你，好嗎？行，我知道了，算他有良心。肚子好痛，我要生了！肚子好痛，我要生了！什么？快叫醫生！我要生了！好。媽，三嬸要生了！快點！哎呀，這胎終於要生了，慢點啊！快去請醫生！走啊！啊，你不去看看嗎？不用。哦。阿珍，你把好運帶給世人，也帶給過我，卻唯獨忘了自己。我現在把他們都還給你，望你一生順遂。生了！哎呀，閨女好，閨女好。儿啊，是媽媽錯了，我真的不知道你還活着。老公，我們的走走不見了，你快幫我把他找回來。走。完了，疯了一個。張某，快來，把他送回林家啊！我現在就把他害人的事告訴林家人，讓他們報警抓走。哎，不對，瘋了好像不會判刑啊。我還是給他介紹幾個精神病院，讓他進去好好享受。多虧小友及時制止，不然我便是在助惡，白白死了修行。我的問題你還沒有回答。我自小家貧，從小被寄養在道觀中，師父將我養大。他老人家告訴我，祖師爺在100年前那場外族屠戮華夏的戰亂中犧牲了。當時師父不過8歲之童，我道門傳承至此中斷。原來如此，是我學藝不精，為了養活道觀裡的小道童，才出來接活掙錢，差點釀成大禍。我一定會謹記這次的教訓。告辭。等等，這是我偶然得到的一本道門手札，你拿回去好好揣摩學習。
省得是非不分，亂了因果。感謝小友，不，感謝道友赐教。无名前串，您叫我小串就行。以後有任何需要，我一定随叫随到。啊！唉。哎，嘿，有事？哦，那个沈，哦不，大师，我承认我之前确實對你有一些小小的誤會，但是你也知道，像我宋家這麼有錢的人家，一年不說有10個，也有8個自稱大師的神棍上門騙錢。所以，我以為你跟他們一樣，走的狗屎運才救的爺爺。我之前還想扮鬼嚇唬你來着。但其實我覺得你還是有點本事在身上的，以後在宋家，小爺我罩着你。你看着我幹嘛？哎，我知道，我這個人唯一的優點就是長得還不錯。印堂隱有黑氣纏繞，看來你要倒大霉了。送你一句，沒事少收不該收的東西。啊，木舟先生，怎麼了？剛才佳士得拍賣行的人過來，說您3個月前在英國拍下的古董送過來了。哎呀，差點把這事忘了，你趕緊拿進來。哎，快點，快點。我怎麼變成八音盒的小人了？你誰啊？把我身體還給我！哎，不是。還真是春風不入驢耳，愚人難聽人勸。不行，我得去找三生師傅救命！哎呀，誰知道有一天老子從床上跳過去，跟跳樓一樣啊！我的房間過去4分鐘就能到，我爬。你們好。啊？你們知道老君巷怎麼走嗎？不知道。你好，你知道老君巷怎麼走嗎？沒聽過這地方。學長，你看，不然你再找別人問問吧。宋昭，這小子舉報我在學校霸凌他，害老頭子斷了我的卡，關了我一假期，好不容易找機會溜出來，冤家路窄，老天真是幫我。學長，要不要我們？宋昭，我記得就在這附近啊。
你小子被我逮住了吧？今天咱们就好好算笔账。你好，你知道老君巷怎么走吗？你跟我装什么傻呢？我的手，你真的不知道吗？终于快到了，这3分鐘的距離比馬拉松還遠啊！這裡怎麼有個木偶娃娃？哎，宋美顏那個病秧子！哎，放開我！你有病嗎？隨地撿垃圾！這個不是昨天拍賣行送過來給木舟先生的古董嗎？你說這是古董？是啊，雕工確實很精美。堂弟還真是敗家呀！這麼貴重的東西就隨便扔地上。哎，就是。你才敗家，全家都敗家。你趕緊收起來，哎，別弄壞了。好。邪门儿！剛才我這手怎麼就動不了了呢？管他呢，先把這小子揍一頓再說。這裡不是老君巷。當然不是，什麼老君巷、小君巷，鬼知道在哪。你們騙我？騙你就騙你了，你背後告我黑狀的事我還沒跟你算呢。今天我就讓你知道什麼是真正的霸凌。躲上！人呢？我的關節可以轉很多圈。出圈了，快跑啊！我爬不到。來。哎呀，大師啊，那個終於來了！木舟啊，你快救救我呀！吵得我耳朵疼。想讓我救你，閉好嘴巴。先生，我疼，他們纏得好緊，我快喘不過氣了。先生，你在哪兒？先生，你快來救我！徐少，你怎麼能一個人偷偷躲起來呢？躲好了，我要來抓你，我要來抓你。管你是人是鬼，老子跟你拼了！人的身上有很多線，悲傷的線，憤怒的線，恐懼的線。你知道最容易被牽動的是哪一根嗎？是痛苦的線。線該斷了，偷來的身體也該還了吧？說得對。你又是誰？我這個人從來都不多管閒事，你換個身體，我馬上走。可是
我喜歡他的樣子。兄弟，我不喜歡你的樣子。娃娃不乖，可是要被打。终于可以死了。哼。你自己回去，别让我动手。如果我不愿意，他硬要换的话，他的意识会溃散，会变成傻子。什么？我可不想做傻子。罢了，说吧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你知道老君相吗？老君相。你要找到老君相，在建国之後改名望鄉路，知道他這個名字的人基本都不在世了，所以你才一直找不到他。老君相，這裡就是老君相。為什麼我還是想不起來？這塊土地自古便深受神佑，萬物有靈，所以一隻木偶才有了靈智。可惜還未化形，便遠渡重洋，去到了沒有神佑的地方，所以你的記憶才會逐漸消散。我只斷斷續續地記得幾個字。你可以幫我，我也想知道我到底從哪兒來。我在外面的時候，也碰到過很多從這裡過去的朋友，他們總是向我訴說懷念，只有我什麼都想不起來。我也想擁有過去和回憶。消散的記憶只是讓你忘記，卻並非真的消失了。你的意思是，可以幫我恢復記憶？不，我不能幫你恢復記憶。但我可以帶你去你的回憶裡，看一看。我小時候就喜歡光着屁股在山上跑，那座山叫君山，和這老君相的名字很像。我這李君山的名字就這麼來的。小日子打到山海關，整個華北淪陷，我們好不容易把東西運到了南京，結果不到4年，南京也要撐不住了。兄弟，君山，他們是屬於民族的文化，是國家存在的根基，無論如何我們都必須保護好他們。如果是因為我們不夠努力，讓他們消失在歷史的長河裡，那得是多遺憾的一件事啊。放心吧，咱們都能挺過去，好日子還在後面呢。是我，那是我。所以我是被運走的文物，那為什麼會流落在外？看下去就知道了。
怎麼會這樣？他是故宮文物院的人，國家淪陷，为了不让文物落入敌人之手，不得已只能将文物分南北中3路轉移，而他們不屬於其中任何一路。可他們就是在轉移文物啊。你覺得80多年前的你算哪門子文物？你就是80多年前，你頂多算個時髦工藝品，半毛錢關係都沒有。李君山他們為了保護文物轉移，自願充當誘餌，拿你這樣的工藝品裝作文物，迷惑敵人，為真正的文物轉移爭取時間。原來我就是個替代品。對他來說，你很珍貴。他將自己最寶貴的東西，理想與生命，都一併托付給了你。之後，你被那些人帶走，漂洋過海，塵封多年，直到作為古董輾轉流落到了拍賣行，被宋木洲拍下。當時這老君像因為犧牲了很多人，他們被永久地留在了這裡，背井離鄉，所以這裡被改名叫望鄉路。老君像的烈士墓原來是這麼來的。所以，他是我的主人。不，他是你的最後一個主人。你這是什麼意思？你這是什麼意思？你知道嗎？因為創作出了你，我成了整個護圈的名人。他們說你比那些英吉利、美利堅的洋貨都要好，漂亮的不得了。你是我莊志這輩子最得意的作品。我的人生很快就要不一樣了。為什麼？為什麼我不能再創造出比你更好的作品？大家都笑話我，說我不過是撞了狗水運，靈光一閃偶然做出了你，甚至比不上那些江郎才盡的人。老天既然賦予了我創造你的能力，為什麼不能再來一次呢？你也在笑我是不是？笑我痴心妄想，笑我不自量力。以後，这個就是你的了。想好了，確定要割愛於我。金盆洗手，不做手藝人了。早該認清了，我就不是搞藝術的那塊料。那你是什麼料？我報名參軍了。我天天躲在這房子裡，兩耳不聞窗外事。走出去才發現家都快沒了。既然成不了你這樣的人才，那我就要做保護人才的人。一言為定。那你可一定要保護好我這個大好人才。一言為定。
人真是奇怪的東西，可以兼顾自私和自负，却也能共存真诚与炙热。所以，他是我的第一个主人，是我的造物主。这因果字与你有关。木偶有意思。巧夺天工，难道是我罪酒所克？我居然是个天才！我是个天才！一次偶然，便足以生出一道因果。你的记忆都找回来了，可以把我的身体还给我了吧？再等一下，再等一下。还等什么？在我离开之前，我想用人类的身体给你跳一支舞。都被毁了，没眼看，真是没眼看。这交換身體也不是沒好處，我從來沒想過能把人嚇成這樣。他說想搞個編制，住進博物館，好永永遠遠地留在這片土地上。博物館？我爸有個同學就是在博物館工作，我回去問問他。三生師傅，咱倆商量個事兒唄。說。你收徒嗎？不收。你考慮考慮吧。想得美。這隻八音盒距今已有80多年歷史，製作工藝卻完勝很多現代製品。傳說它有一段歷史，在1937年的文物轉移中。真的，剛才那個娃娃真的對我笑了。爸爸媽媽，你們相信我。好好好好好。
你在看什么？好像有人。看错了吧？是青蛙。哦。小哥哥，我们一起玩好不好？谁？小哥哥，和我一起玩啊！哎，三生师傅，哎呦，我都无聊到送出10个华子去了，终于把你盼回来了。有事？是这样的。喂，你就是那个抢我男朋友，害他跟我分手的小三儿啊？哎，在干嘛？不知道啊，这是干嘛呢？你认错人了。怎么啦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？我没认错。干什么呢？你叫三生对吧？最近刚住进宋家的女人，听说你自称大师，把宋家上下哄得团团转。宋老爷子把你当救命恩人供着，宋家2位少爷也是鞍前馬後的伺候着。哎，什麼老爺少爺的？封建低俗，我們宋家根正苗紅，不行這麼說啊！我不知道你給他們下了什麼迷魂藥，我只知道，自從你出現之後，我馬上要修成正果的男朋友，他劈叉了。啊？真的假的？腿腳不好就去治，我不是大夫，看不了病。網友誠不欺我，果然好女人得到名聲，壞女人得到一切呀。現在的小三也太囂張了吧！人家小姑娘都夠慘的了。你們誰呀？吃瓜群眾，當着人家面造黃謠是嗎？我們這是維護正義，他要是清白呢，就拿出證據來證明自己啊，不然就是心虛。對，心虛。我求求你，別讓他離開我。三生師傅，我看這人挺真情實感的，你不會在外面欠了什麼桃花債吧？你在幹嘛？我跟你已經分手了。宋慕言，搞半天他說的那個始亂終棄的渣男是你呀！你就是為了他和我分手的，對不對？夠了。第一，我和他不熟，我不知道你為什麼把我當做假想敵，但這世上能和我扯上關係的人還沒有活着的。第二，沒有無緣無故發瘋的人，他認錯了情敵給我找麻煩，定是你說了什麼，做了什麼讓他誤會的事兒。我不喜歡多管閒事，你的事情最好自己解決。第三，我討厭自證，更討厭被人冤枉。不是你啥意思啊？這樣，既然你們管不好自己的嘴巴，就安靜幾天吧。哎，三生師傅，等等我。三生師傅，等一下。差點忘了，有事？師傅，受徒兒一拜。你還想拜我為師？我是思來想去啊。我覺得我能結識你，簡直是天賜機緣，是潑天富貴，是我連夜敲電子木魚攢功德換來的 SSR 隱藏款，這大腿不抱天理難容啊！師傅，收下我，你的功德加999。說人話。我也想降妖伏魔，做一個大師。我說過了，不收徒。我說過了，不收徒。不收徒的話，我幹點別的也行啊，助理、司機、保姆，你總需要一個人伺候你吧？我不需要人伺候，我有自己要走的路，這條路上只能獨行，所以我不會以任何形式和任何人產生不必要的因果。我只是想以你為榜樣，成為和你一樣厲害的人。你需要拜的不是師傅，而是找到屬於自己的路。這條路是靠你自己趟出來的，不是跪在別人面前要來的。三生師傅，三生師傅，我有事找你。
我已经跟他解釋清楚了，這一切都是誤會。對不起啊，是我弄錯了，我不應該在沒有確定真相的情況下叫你小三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三生師傅，我被小鬼纏上了，求你幫幫我吧。倒也算是專業對口，說吧。9歲那年，我在河邊玩，碰到了一件怪事。小哥哥，谁？我們一起玩好不好？從那之後，那個小女孩就經常出現在我的夢裡。我一開始沒當回事，隨着時間的推移，我發現了一個規律，在我每次夢到她之後，都會生一場病。有時候是普通的感冒，有時候是劇烈的頭疼。慢慢的，我的身體就越來越差，直到成為所有人口中的病樣子。這是和你劈腿有什麼關係？我沒有劈腿，我是談過幾個女朋友，但時間都不長就分手了。因為我只要一談戀愛，夢到那個女孩的次數就會變多，所以你承受不了，一次次選擇分手，但是又忍不住想談。你說你喜歡上了別人，我查過你最近的行蹤，沒有離開過宋家。我聽聞宋家最近搬來了一個年輕女人，這才找上門來打小三。現在你告訴我，這不是狗血，而是玄幻。宋妍，你覺得我腦門上寫着好騙2個字嗎？我發誓，我說的都是真的。我知道說出來沒人會信。這些年我試過很多辦法，看過醫生，也找過一些所謂的大師，但都無法解決。能夠入夢盜取人的精氣，確實是個小鬼。等晚上你睡着了，抓抓看就知道了。来都来了，就留下吧。好痛！救我！原来是这樣，我終於知道了。一顆菟絲子，憑你也想束縛我？不是束縛，是依靠。旁門左道，7情6欲，從來就不是旁門左道，而是人心裡燒着的燈芯。誰把燈芯掐了，誰就熄了這盞燈。讓我來看看你的燈芯。三生，你嫁给我，若我有朝一日坐上那個位置，整個後宮只會有你一位皇後，我的子孫皆為你所出。明明是覬覦我的力量，卻非要裝成一場男歡女愛。不過幾句口惠而實不至的誓言，是什麼很了不得的事嗎？只要你願意助我登位，你想要什麼都行。我要你滾！再來煩我，我就讓你到陰曹地府去做你的皇帝夢。洛陽畫師300，無人能繪出小姐半分神韻。請小姐容學生作畫，若能畫至，學生此生無憾。畫成了，又如何？
傳世名畫與人瞻仰，小姐有神女之姿，當與盛世同輝。盛世會過去，畫亦會褪色。不，我定會讓此畫流傳千年。書生，你記好了，我不是供人瞻仰的神女，我是一顆石頭，一顆自由自在的石頭。趁月相锁，奈何？城破了，江山要易主了。我想在死前告訴你，我心悦于你。这把佩剑跟我20年，今日留给你，剑在，就当我還在護着你。這劍我不會收，我一心向道，心中從無情愛。只是一點念想都不給人留。你和你的劍都護不住我，但我可以護你一程。王朝傾覆，家仇為冠，我已經沒有歸途了。终於不裝了，本來還想裝裝樣子，還是瞞不過你。真是個冷心冷情的人，無法與你契約，可惜了。不是，你們在說什麼？我怎麼都聽不懂啊！三生師傅，不是說要抓小鬼嗎？急什麼？不是正在抓嗎？公主，你瘋了！放我走，不然我就殺了他。爺爺，二神，救我！怎麼了，慕言？哎呀，慕言嘛，發生什麼了？你認為你跑得掉嗎？左右不過是同歸於盡，想殺我也得等我先殺了他。三生師傅，這到底是怎麼回事啊？三生師傅，你快救救姑若，她被那小鬼附身了。附身？不，你口中的小鬼，其實一直都在你身邊。你這話是什麼意思啊？他就是那隻小鬼。不可能，怎麼會？確切地說，他不是鬼，而是一顆菟絲子。菟絲子？啊，爸，他說的是中藥，補腎的。菟絲子是一種寄生植物，它只能靠依附宿主而活。寄生？你說你談過幾次戀愛？如果我沒猜錯的話，你的戀愛對象都是同一個人。我怎麼越聽越糊塗啊？慕言的對象我也見過幾個，長相、年齡都不一樣啊。是啊，你仔細想一想，這些人身上有沒有什麼共同點？他們每個人都和我很合拍，不管是喜好還是習慣，都無比契合，就像是照着你的喜好設計的一樣。因為你是他的宿主，因為你是他的宿主。在你9歲那一年，你被一顆生出靈智卻找不到宿主的菟絲子發現了，他引誘你靠近，他趁你不備，與你結下了契約。菟絲子依附宿主，吸食宿主的精氣，有一個前提，那便是被他契約的宿主對他能夠產生愛意。
這個愛可以是憐愛，可以是寵愛，也可以是溺愛。總之，他需要通過爱作為媒介，才能達成目的。那他進入我的夢裡，入夢是為了擾亂你的神智，讓你虛弱，這樣他在靠近你、吸食你精氣的時候，你便難以發現了。菟絲子有讓人致幻的能力，即便你發現不對，選擇分手，他也有能力讓你忍不住靠近他，再一次愛上他。他說的這些是真的吗？我確實吸食了你的精氣，但你還好好的活着，不是嗎？我從來都沒有想過傷害你，我只是太弱了。你是我唯一能依靠的人，我對你是真心的。天哪，大侄子，難怪你每天一副病癆樣，搞半天是唐僧碰上白骨精啊！你這精氣都要吸乾了吧？真心？你不是不想傷害他，只是在沒有找到新的宿主之前，你只能等待，等待他慢慢被绞殺。不是這樣的，我是真的爱過他，畢竟他是供養我的人啊。我无法選擇自己的出身，我的人生從一開始便注定了。如果不晉升，我會死掉。你剛才還想殺了他呢。為什麼？為什麼？當然是因為他找到新宿主了。可惡，又失敗了。你当真是我的克星？你当真是我的克星？我找了很久，終於選定了自己的第一個宿主。他是我見過生命力最強的人。漂亮姐姐。但这個人一點同情心都沒有。姑娘，幫幫我吧。不幫，我不管是化作動物還是人類，都無法讓他對我產生哪怕一點點的憐愛。我不甘心。後來我得到了一個據說可以許願成真的瓶子，我向他許願，能夠讓那個人看我一眼，只要一眼就好。他每天除了修煉還是修煉，從來不理我。什麼狗屁許願瓶，根本沒用。既然不能讓他成為我的宿主，我就讓所有和他有關係的人都成為我的宿主。我故意接近他的同門，甚至故意放出消息，讓宗門誤以為他墮入魔道，讓他遭受眾叛親離，這樣他便會恨我，會一輩子都記住我了。他殺了所有人，卻唯獨忘了我。比起被人愛被人恨，我更想要被他記住。想起我了嗎，三生？我的關注有那麼重要嗎？那不是關注，那是我失敗的恥辱。當我發現你再次出現，還是在宋家，你知道我有多欣喜若狂嗎？所以你假裝上門打小三，是想試探我能不能認出你，然後找機會和我契約。是又如何？過去了1000年，你還是個無愛之人，所以你後悔了吧？只要你對我有那麼一點點的注意，或許就不用遭受那些痛苦了。在我身上經歷的任何事情，都只是變強的代價罷了，何談苦痛？我被師門背棄與你無關，但你幾次三番想要加害我，這仇我自然得報。你和那個破許願瓶，
一定很看不起我吧？一条只能依附他人，在阴暗里窥伺的毒蛇，自不量力，可笑至極。天地万物各有其生存之道，我没有资格贬损你。异地而處，若我为菟丝子，同样会选擇寄生于绞杀。你我之间，只有弱肉强食，没有仁义是非。三生师傅，你干什么？他是妖怪啊！你该替天行道，把他杀了。你急什么？我和你的账还没算呢。三生师傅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三生师傅，慕言是做了什么惹你不悦的事吗？您说出来，我一定好好教训他。我不喜欢被人利用。这颗菟丝子是你自己找上的吧？自找的？这什么意思啊？你以为是你选中了他，實則不然。從一開始，便是他選中了你。怎麼可能？我和他第一次見面的時候，我才9歲啊。早在我第一次進入宋家的時候，我便察覺到你的命格很奇特。即便沒有菟絲子寄生，你的身體也不會好。一個殺破狼的命，一生波折，早亡。有此命格的人，性子應當極為剛烈才是。但你卻完全相反。是的，慕言小的時候很是強勢，翻起魂來誰都拉不住。之後倒是越來越乖巧聽話。那是因為他換了命格，和他交換的就是你。所以不僅是你寄生了他，他也寄生了你。你怎麼知道的？這些事情除了那個人，不可能有人知道啊。菟絲子寄生宿主，但也等同於和宿主共享的命格。你在供養他的同時，也是在換他的命。你想利用我，在他絞殺你之前殺了他，這樣便徹底完成了換命。那個教你換命方法的人是誰？我不知道。我9歲那年，在網上認識了一個人，那個人告訴我的命格不好，活不了多久。本來我不信這些的，但他好像無所不知。我所有的命運軌跡，他都能預測，我不得不信啊。我查過，但是在網絡上面，我根本查不到他是誰。所以，他給你指了一條路。他跟我講了一些關於菟絲子的事，他還說他能幫我找到能和人類契約的菟絲子。菟絲子的寄生需要宿主對他產生愛。愛？我是真的愛他，他依附我而活，我用自己的身體供養他，他是我的一部分，我是真的愛他。原來這就是愛呀！我不會放過你的。三生師傅，你快殺了他！你3番2次算計我，我不會留你。但宋慕言欺騙利用我，我也不能放過他。我想到一個兩全之策，既能成全你的報復，也能成全我的報復。按你說的做，按你說的做。你們要做什麼？
死了，他死了。这世上有无私的爱，也有自私的爱。你说你爱他，他也说他爱你。如此相爱的两个人，我自然不能让你们分离。什么意思啊？他的肉身已经被我灭了，这是他的神识。这次我就做一回月老，成全你们这对有情人。以后他便会永永遠遠的寄生在你的身體裡，和你的為一體。慕言，不要，把他弄出去！慕言，三生师父，我说過，我不喜歡被人利用。你們宋家確實與我有恩，所以我留他一條命。以後別讓他再出現在我面前，不然我怕萬一自己後悔了，會想送他下去見見宋家的祖宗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管好他。慕言，好家伙，忙活了半天，白幹。一顆成了精的菟絲子，等我收了它，給師傅泡酒喝。萬物有靈，不過是個剛剛化形的孩子。師傅的酒我替你準備，放了他吧。就你心善。阿珍，你說那顆菟絲子怎麼就這麼笨呢？我睜隻眼閉隻眼放他一馬，他卻非要和我作對。那個指使宋慕言的人，又會是誰呢？都說多少次了，彩排的時候手機要靜音。我沒帶手機，是不是你的？我的？我手機早關機了。下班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等等我，我們一起啊！求求你，帮我吧！行了，別吵了，我答應你了。哇，你好，好，真的是太陽打西邊出來了。人可真三生師傅第一次找我幫忙，我必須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這兒就是這裡最大的戲園啦。挺漂亮的，真氣派啊！風和園，走。徐家的產業，徐家跟我們宋家也算是並駕齊驅吧。老牌世家，我聽說他們最近找到了失散多年的親生女兒，想借着文化交流的幌子，讓她在大家面前露個面。這不，今天開大會呢。徐家？對啊。哎，你還記得那個徐家的徐少嗎？就是那個差點被打死的那個。他是徐家的長子徐佑安。哎，你好，請您出示一下邀請函，在這邊登記一下。我沒有邀請函。沒有邀請函不能進。徐瑩，咱倆認識，是你嗎？要我說，你們徐家也太不厚道了，親生女兒找着了，就把養女放門口看門啊！你去把徐佑安叫出來，我看他讓不讓我們進。吵什麼呢？
没看到那麼多人排隊等着進場嗎？徐英，今天可是我妹妹露臉的日子，你別給我搞砸了。你怎么把这杀神带回来了？宋州，我是跟你不对付，你没有必要追着我打吧？我保證以後絕對不找你麻煩，你放過我吧。說什麼呢？我是那種記仇的人嗎？是我們三生師傅要過來聽昆曲。你妹妹是不是叫徐佑寧？你認識我妹妹？就是她請我來的。你認識她妹妹？我怎麼不知道啊？賓客名單裡沒有佑寧的朋友啊。沒有嗎？怎麼會沒有？肯定是你記漏了。既然是我妹的朋友，那就是我的朋友。大師，請進。感謝大家來參加這次的文化交流會，同時我想借這個機會給大家介紹一個人。8年前，我的女兒失蹤了，我們全家瘋了一樣的找她，我甚至一度懷疑她是不是被綁架了。之後我等了很久，沒有等到綁匪的電話，也沒有警方的通告，什麼都沒有。他就這麼憑空消失了。這些年，我日思夜想，沒有一日忘記過他。本以為這輩子都見不到他了，沒想到老天垂憐，在今年終於把女兒還給了我。佑寧，我的女兒。真是太感人了，是啊，好好了呀！好没想到这徐家失踪8年的真千金，還真找回來了。不是嘛，這是徐陽那個養女怎麼辦呢？真假千金，真狗血，整得跟短劇一樣。這種事情，失蹤這麼多年，還真能找回來，真是厲害。所以你來這兒就是為了找他？請問哪位是徐佑寧小姐？你找我？我說的是真正的徐佑寧，你不是。你這話是什麼意思？字面意思，你和在場的所有人都沒有血緣關係，所以你不是。啊？他到底是什麼人啊？竟然敢這麼說？誰呀？真的假的？他不是誰是啊？你是誰？佑寧是我的女兒，請你不要隨便亂說話。這中間是不是有什麼誤會？別裝了！你以為你隨便找個人來冤枉我，爸媽就會信嗎？你就是再討厭我，也要顧及一下徐家的面子，不是？我回來不是來跟你搶爸爸媽媽的，他們本來就是我的家人。不是我，是徐佑寧小姐請我來的。大師，你說是我妹妹請的你，但她又說不是真的，那到底什麼意思？意思就是，請我們三生師傅的確是你妹妹，但不是這個假千金，聽懂了嗎？我說的對吧？不可能啊！我們前前後後可是做了3次親子鑑定，結果都是一樣，她不是誰是啊？哎，你說這事也真是的，怎麼會是這樣子呢？放心，真是難以想象。你是真是假，不是一個外人隨便說2句就能定論的。請你離開，我們徐家不歡迎你。哎，徐伯母，我們三生師傅說了，他是假的，那100%就是冒牌貨。我建議你可以找人再查查。你不信問你兒子。媽，這位大師確實有點真本事。你看，哥，你年紀輕，別是被人騙了吧？空口無憑，你有什麼證據證明？既然你說我是假冒的，那真的在哪兒？你很快就能見到他了。
这位小姐，不管你出于什么目的，今天都是我们徐家重要的日子。我们可以不追究你的冒昧，请你离開吧。別以為你假惺惺的說幾句就能撇清關係，我看你和他就是一夥的。請我的人還沒來，我自然不能走。你們找女兒找了8年，難道就不願意多等一等嗎？不是我說你這個人怎麼……好了，今日我倒要看看你口中的真千金到底是誰。如果你不能給我一個滿意的答案，就是宋家老太爺親自來，我徐家也一定追究到底。有安，媽，替我好好照顧宋二少爺和這位大師。哎，別，徐伯母，我們宋家呢，沒有什麼老爺少爺的，都是社會主義好青年啊。走。媽，我真不認識他，您聽我解釋。问家中，哦，他來了。看看。哎呀，這偶爾來看看嘛，真好看。你也喜歡聽昆曲啊？這風和園之前招標的時候，我們宋家也是參與方之一，只可惜啊，沒有中標，輸給了他們徐家。我媽喜歡昆曲，我爸就把風和園拍下來，送給我媽，作為他們結婚20年的禮物，也算是為了傳統文化做點貢獻。你爸都這樣了啊？你媽還沒把他甩了？哎呦，這誰看不說一句夫妻情深啊？宋仲，你是不是以為我不敢打你？聽到了嗎？什麼？仔細聽。不是我的，我不是這聲啊。誰啊？什麼也聽不着了。不知道啊。麻煩關一下手機，請不要影響演出。這曲兒我沒法唱。哎，這怎麼走了呀？哎，別走啊！有個人都氣走了。什麼事？誰呀？這麼大聲？誰手機啊？趕快拿出來吧！好像是從戲台上傳出來的。不是戲台上，而是戲台下。不是戲台上，而是戲台下。啊？熟人呢？哎呦，這是什麼呀？從哪邊出來的？怎麼用的呀？搞這麼大個場，還要幹嘛？什麼意思啊？你幹嘛呀？你想做什麼？我等的人到了，我自然要來迎他。不是啊，他是不是這兒有問題啊？你們不好奇這鈴聲是哪兒來的嗎？就是啊，哪來的？誰呀你？什麼聲啊？就是啊，你說呀。你說什麼呢？地獄來的。哎，這什麼東西啊？哪兒有東西？是啊。哎呀，這白骨！這是人吗？這也太嚇人了！這怎麼有鬼？這是白骨嗎？什麼情況？這裡面怎麼會有屍體啊？聽說過打生樁嗎？說是將活着的童男童女埋在地下，可以確保工程順利。這風和園不會在修建的時候拉活人打生樁了吧？這不就是殺人嗎？趕緊報警啊！對呀。什麼打生樁？報警！再胡說我告你啊！怎麼會？到底是怎麼回事？放心，不是打生樁。這骸骨就是你心心念念找了8年的女兒徐幼妮。這骸骨就是你心心念念找了8年的女兒徐幼妮。你說她是我妹妹？不可能！我女兒好端端的在我面前，別在這裡妖言惑眾。
妈，我是小宁啊！妈妈，我是小宁啊！哎，这把什么摔了呀？这是干嘛呀？以为装神弄鬼就能骗我吗？是谁派你来的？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对啊，你怎么知道这骸骨就是徐家失踪的真千金？就算你说的都是真的，但8年前你也不过是个10几岁的孩子，怎么会知道这么多秘密？这骸骨搞不好就是你故意放进去的。拜托你有点常识好吧？这风和园修了多少年了，中途也没有返修过，这骸骨怎么可能临时放进去啊？那谁知道呢？他连一个水泥地都能凿个大窟窿，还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说的是不是真的？看看不就知道了。看看？怎么看？做 DNA 鉴定吗？据我所知 ，DNA 的长期保存高度依赖環境，水泥碱性，多孔且含水，不利于 DNA 的穩定保存。以现在的 DNA 技術，可能檢測不出來。誰說要做那玩意兒了？你們做了3次，不也沒查出來嗎？用不着那麼麻煩。哎呦，怎么冒出來了？是人是鬼啊？這下從認得出來了吧？真的是妹妹，我的女兒，我的女兒！天哪，簡直是神蹟啊！我以為看的是真假千金，沒想到是假千金。這真千金居然早就沒了。我讓你走了嗎？你們看我幹嘛？大師，我錯了，大師，你放過我吧，我也是受人指使，絕對不是故意冒充徐小姐的。我對你這麼好，你居然騙我！誰讓你假扮徐家千金的？我不知道，指使我的人從來不和我見面。啊，他那裡有很多關於徐小姐的資料，就是親子鑑定，也是他幫忙搞定的。他說只要我乖乖聽話，照着他說的去做，就能以徐家繼承人的身份得到徐家的大半資產。看來這個人對徐家的情況很了解。我以為這就是個普通的詐騙，沒人告訴我這裡面還牽扯人命啊！又是死人，又是白骨在肉的，要嚇死誰呀？我願意接受法律的制裁，把牢底坐穿，求你給我一次改過自新的機會吧！拜託，千萬不要來找我，拜託！別打我！我想起來了，那個人每次給我發語音的時候，回復都會慢半拍，也沒有明顯的語氣和語調的變化。他肯定是用了變聲器，所以在轉換聲音的時候產生了延遲。用變聲器又怎麼樣？難怪那人說只要我哄好徐夫人，徐家的家產我就能拿到大半。徐夫人也不笨，怎麼生了個這麼蠢的兒子？比起你，我才更像是親生的吧？你的意思是，那個人明明可以用文字，卻偏偏選擇了發語音，還要故意加上變聲器。他這麼做只有一個目的，就是欲蓋彌彰。此地無銀，不打自招。給你發信息的是個男人吧？所以他只是偽裝成男人而已。徐瑩，你說對嗎？你早知道死人是沒辦法說話的，所以才會毫無顧忌地找人冒充他。天
金主媽媽居然是你！姐妹，你这戲比我好多了。這到底是為什麼？因為我只是一個外人。外人？我們好吃好喝供着你，給你買最貴的衣服包包，你還有什麼不知足的？不夠！我要的不是幾件名牌衣服和包包，不是成為一個嬌養後聯姻的大小姐，我要的是實打實的資源、權力和人脈，是你唾手可得卻爛在手裡的東西。我明明比你更有天賦，比你更努力。如果不是血缘關係，你憑什麼和我相提並論？你搶不到，所以想讓別人替你搶。哦，徐有安這個敗家子，徐家產業在他手上遲早被敗光，與其便宜別人，不如給我。所以，我就想到了徐有寧，這個媽心心念念的親生女兒。如果她回來，徐家繼承人順理成章就多了一個。面上是不對付的真假千金，背後卻是你的提線木偶。如果他坐實了真千金的身份，徐家還真有可能不知不覺被你給占了。你可真厲害啊！你怎麼知道我的女兒死了？她到底是怎麼死的？那是一個意外。8年前，我去工地的財務室找我媽，碰到了隔壁班的徐有寧。她跑得很急，就好像後面有人在追她。等等！我媽為了救她，一起掉了下去。我當時嚇壞了，哭着喊着希望有人來救她。可是不知道為什麼，那天值班的人都不在。我喊破了喉嚨，也沒有等來一個人。直到徐叔叔出現，他告訴我，人救不回來了。如果事情曝光，不僅投資上億的項目會因此暫停，他的家人也會崩潰。所以他不會報警，他要我和他一起保守這個秘密。你母親是單親媽媽？我從小就沒有父親，是他一個人把我帶大，所以徐叔叔才收養了我。從頭到尾，這就是一個意外。真的只是意外嗎？我沒有撒謊。你確實沒有撒謊，但真實卻不代表真相。徐有寧為什麼會這麼晚出現在那裡？又為什麼要在危險的工地亂跑？我不知道。不，你什麼都知道。我今天之所以來徐家，不僅僅是為了他，還有他。想要一個真相的，不是我，是你母親。真是可笑，他做了什麼自己不清楚嗎？8年前，是我人生最灰暗的時刻。當時，徐氏集團承包了豐和園項目的承建。我媽媽作為工地會計，帶着我一起住進了員工宿舍。她長相漂亮，還是單親媽媽，大家都在背後議論，今天又有哪個男人在她屁股後面追着跑。她逐漸成了別人茶餘飯後討論的中心，我也不可避免地被捲了進去。我媽說她媽媽是個狐狸精。班裡就讀的大都是徐氏企業員工的孩子，他們在背後叫我小狐狸精，
因為我媽是大狐狸精，我被孤立，被霸凌，我一次次的和人據理力爭，我為她爭辯，我告訴他們，我媽不是你們口中說的那個樣子，她是個好媽媽。可是沒有人相信我。我忍不住問他：“你是不是和很多叔叔玩在一起？大家都叫你狐狸精，然後他打了我。那是他第一次打我。後來我後悔了，我跑去工地找他，想跟他道歉。然後我看到了，原来他們說的都是真的。那一刻，一股羞恥和恨意從我心裡生了出來。那個男人我認識，他是徐佑宁的爸爸。我迫切的想要做些什么。我只是匿名报了个信，我没想到来的人会是他，更没想到我妈会为了救他。那一刻，恐惧淹没了我。我突然意识到我没有媽媽，以後的生活只會比現在更難。我會被送去福利院，成為沒人要的孤兒。我太害怕，所以在看到那個男人的時候，為了自救，我說：“叔叔，我不想變成孤兒，您幫幫我，做我爸爸，好不好？”就這樣，我被他收養了，改姓徐，成了徐家的養女。都是因為你亂搞男女關係，我們的女兒才會死得那麼慘。你不是說這是你死去固有的女兒嗎？我當時找人調查過，你們沒有親子關係，你和他媽媽也沒有什麼交集。所以你害死了我們的女兒，還把小三的孩子帶回來找我養。哎，媽，消息嗎？他這半死不活的樣子，和你也脫不了關係吧？我不傻，他不值得我違法犯罪。我收到一個快遞，裡面放着一份體檢報告，上面寫着他處於糖尿病前期，同時伴隨高血壓，需要進一步檢查和治療。我把報告收了起來，然後每天給他點好幾杯奶茶。是你害我爸中風的，這怎麼能怪我呢？是我讓他忘記自己的檢查報告嗎？是我逼他喝的奶茶嗎？我什麼都沒說，什麼也沒做，他自己就變成了這副鬼樣子。他對你這麼好，你為什麼要這樣對他？為什麼？因為有一天，我發現他看我的眼神，讓我想起了當時他抱着我媽的樣子。我既害怕又反胃，我就想，如果有一天，這個人突然死掉就好了，就像那天的他一樣。所以這一切的源頭，源自你認為自己的母親就是別人口中的狐狸精、蕩婦。他讓你感到無比羞恥，難道不是事實嗎？你告訴我他要一個真相，這就是真相。如果我說這些貼在他身上的標籤都是錯的、假的呢？你的母親陳露女士是一個被生活百般折磨、
卻從不覺得痛苦的人。他鮮活、亮麗，不懼世俗眼光，是一個生命力很頑強的人。直到人生的最後一刻，他也在努力地拯救他人。那又怎样？這些都掩蓋不了他身上的骯髒。什麼是真正的骯髒？是流言殺死了你的母親。因為漂亮，她一直有很多追求者；因為單親，也一直被人詬病。最開始，有人因為求而不得，開始輕視、謾罵他；再後來，升級成了詆毀和造謠。他和你一樣，被孤立、被排擠、被審判，直到有一天，你站在他面前，親口對他說出那句：“媽媽，你是不是和很多叔叔玩在一起？大家都叫你狐狸精。”他終於撐不住，崩潰了。那是他第一次打你，他哭了很久，然後接到了領導要求他晚上回工地加班的電話。接下來便是你看到的那一幕。被拉进门的那一瞬，他看到了你眼中的鄙夷。他被强暴了啊！被强暴，在你眼中却成了他不检点的铁证。那一刻，你下意識联想到的是那些他被貼上的不堪標籤。你假裝看不到，甚至開始站在道德高地去俯視他，俯視你的母親。不可能，他明明是自願的，他為什麼不哭救？我什麼都沒有聽到。他被捂住了嘴巴，而你被捂住了眼睛。你不敢上前去看，是因為那些流言在你心裡早就寫好了判詞。你以為這個男人為什麼要收養你？這個秘密又為什麼必須保守？因為他要埋藏的從來不是一段意外，而是一場犯罪。这样，他是罪犯，是这种人。而今天站在這裡的所有人，覺得自己只是看熱鬧的看客嗎？不，你們或多或少都參與了那場流言的傳播，大家都是殺死他的共犯。加害者之所以會選擇他，是因為流言讓他在道德上不佔優勢，即便事情曝光，也只會讓人不痛不癢地留下一句：蒼蠅不叮無縫的蛋。你的母親是這場狂歡唯一的受害者，她不需要完美，只需要公正。原來這才是真相。如果我當時直接報警或是大叫，他是不是就能得救？我明明為他據理力爭了那麼多次，為什麼最後一次卻不信他？他說你是他的女兒，母親永遠不會恨自己的孩子，但他不會原諒你，因為他除了是母親，還是他自己。生前他希望對得起你，死後他希望能夠對得起自己。好，很好。我本就不配得到原諒。
見了。人呢？回去了。九子离火，焚尽世间虚妄，因果昭昭，终现本来面目。喂，120吗？什么？你要撤资？哎，张总别呀！你撤资了我就完了！你好男人，真得看看！我早就看着不顺眼了，张总，早就看着不顺眼了！我打死你！动我！你这不是我手有人！轮到你了，轮到你了。我的腿好了！三成师傅，你把那老灯给打活了！太好了！爸！哎呦，又倒了。从今往后，我要你这身筋骨，碎如肌肤，复如新生，再碎再生，循环往复，在痛苦中不断感受希望，再从希望回到绝望，直到死亡的那一刻。毕竟地狱是没有尽头的。别打！我是你爸呀！呸！你也配？等我自首的时候，就把这破名字改回去。儿子救我！我呀！爸，别打了！你是个窝囊废！你妹妹都被他害死了，你还在那儿装孝子！老娘真是养头猪都比养你好！这个。我答应的事已经了结，你们走吧。我女儿！怎么回事？有人在此设了阵法。阵法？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当然是先抓那个布阵之人。哎，你干嘛？是我。打的就是你，好久不见，师傅。你认出我了？知道又何妨？今日你逃不掉的，朕启禀。复原版的孤岭阵。三圣何必执着？助为师成道不好吗？寂灭，你抽我筋剥我骨剜我心，也配称一句为师？寂灭，你抽我筋剥我骨剜我心，也配称一句为师？师父，您要的破网丹，三圣不负众望，终于为您拿到了。好，不愧是为师最得意的弟子，你辛苦了。
不苦，只要能助師父突破，一切都值得。既如此，你便送佛送到西，师徒一场，便当是报答了。一顆石頭，便是化作人形又如何？還不是一個無心之人。師父，為什麼？當然是因為我修的是無情道，須斬滅這師徒情，方能得道。好餓，做人要吃飯，要避雨，比做石头难。吃吧。小石头，你想不想要一个師父呀？所以，从一開始你就在騙我，你收我為徒，對我傾囊相授，為了我幾次浴血，甚至豁出性命，這些都是假的。不，都是真的。若本就無情，又何須斬情？我是真心的，將你當作徒弟愛護，也是真心的願意護你而死。正因如此，勘破這師徒情，便是我得道的開始。破妄丹，可破除一切妄想執念。等你死後，我服下此丹，便不會再有任何執念與愧疚，定能突破修為。我沒想到，我用命為你換來的丹藥，最後竟成了我的催命符。好了，徒兒，你該上路了。為師真是小瞧了你，把破妄丹給我。三生，你以為這樣我就殺不了你了嗎？你毀我飛升之路，我定要抽筋剝骨，再栽你一個墮入魔道的罪名，讓你生不如死。我等着你，從今日起，我與你不死不休。當年我費盡心思殺了你，你竟然沒死，繪圖轉生了。怪不得非要拜我為師，原來想再用師徒情修無情道。你倒是賊心不死。道未成，我怎敢死？我很好奇，你是什麼時候發現我的？從我進入宋家開始，宋伯淵棺材上的顧靈陣便是個引子。顧靈陣之後出現的每一個與我有因果關聯的人事物，都是你為了將我留在這裡而特意準備的。是我將林早早帶進宋家，讓他有機會和宋靜明認識。也是我
找到了菟丝子，故意引导宋慕言成为他的宿主。我拍的古董娃娃可以送过来。哎，徐有宁和陈露，本与我并无因果关系，却因我而死。固灵阵需要血肉作为阵源，方能開啟。要怪，就怪他們命不好。碰到了陣法大成之日，我等了這麼久，終於找到了一個合適的軀殼。三生，你注定要死在我手上。是嗎？我能殺你一次，就能殺你第二次。你就這麼恨師父？你還記得你問我，小石頭，你想不想要一個師傅？我說，師傅是什麼？能讓我變強嗎？能的話，多認幾個也無妨。所以我不恨你，你確實讓我變強了。我不信你沒有恨，若不是這恨字，你現在還是一個天真、單純的傻子。你裝的，你根本沒有被困住。寂滅，你太高看自己，也太看不起我了。你與我不過是修道路上的一把磨刀石，我若不是刀，早就死10000次了。所以別說什麼沒有你就沒有我之類的屁話。離開任何人，我都會走上我要走的路，不過是早一點晚一點罷了。修行一途，強者勝，你出師了。這句話還給你，師父，你該上路了。師父，你該上路了。廢物！廢物！老子花了幾千年的功夫，就培養了你這麼個沒用的東西啊！一個丫頭片子都打不過，要你有什麼用？你終於現身了，天道。范生，該把我放在你身上的東西還給我了。給我下來！你居然會驅使本源之力！還要謝謝你親自送我的禮物。怎麼回事？你不是天道嗎？怎麼會被一顆小石頭抓住？你還說我呢？啊！你都快被他殺兩回了，你還有臉說我？天道，我看是天大的笑話了。騙人者人恆騙之，一個天外來客，算哪門子天道？萬年前，有域外不明生物降臨此界，發現了散落在這個世界的本源之力。為了不被規則斬殺，他假冒天道的身份，挑選人類作為承載本源之力的容器。可你沒有想到，你的容器死在了我手上。為了保住本源之力不消散，你冒充天道，以我身上的因果線為引，一股腦把所有本源之力封印在我體內，美其名曰降下天罰。你陷入沉睡前，護住了寂滅一縷殘魂，方才有了如今的宋木舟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明明就是天道，因為他，我的修煉一日千里；因為他，我的無情道才能有所大成。
那是因為你作為盛放本源之力的容器，自然會得到一點它的力量，和你修煉什麼法門毫無關係。你是怎麼知道的啊？從我每次終結、消散你刻在我身上的因果字後，我都會吸收到一絲本源之力，我便開始懷疑。千年來，我用因果律測算推演過不下萬次，終於算出了真相。如此大的機緣，我如何能錯過？可惡，太可惡了！老子辛辛苦苦忙活一場啊，最後卻便宜了你這個黃毛丫頭！你這個騙子！你！他騙你，你騙我，我騙他，完美閉環，大家誰也不欠誰。現在，你該上路了。別殺我！別殺我！你不是想要本源之力嗎？我可以幫你找，我還可以告訴你，他全部的秘密我都可以告訴你。我求你了，留我一條命。不需要，放心，這次我定吸取教訓，務必將你們挫骨揚灰，魂飛魄散，不留一點因果。你要是殺了我，當我這一族降臨此界的那日，必是你魂飛魄散之時。該你了。好，我輸了。沒事了，你們可以走了。差一點就要生死道消，為了殺寂滅，動用了未消化的本源之力。如今他開始反噬，我快撐不住了。我一心向導，於修行一途歷萬般劫難，還未修出一條通天路，竟又隕落於此。我不甘心，我不願做一顆顽石，生了化形為人的念頭。可顽石有什麼錯？萬物有靈，顽石並不比人低劣。只要我夠強，石頭亦可通天。返璞歸真，復歸於樸，見自己，方見天地。此去只為登頂，歸來便是巔峰。